不，今天我又到了我的这个小花圃里面，准确说其实是我们家的菜地，只不过是被我种上了花。今天我们要去捡一点花来做干花。大家看，在这个杂草丛里面呢，长了几株圆锥绣球。这个圆锥绣球就是我春天扦插的那一波，大部分呢都是向日葵这个品种。这个品种可能比较好成活。看这个花呢，出现了秋色。湖南地区呢温差真的不是很大，然后又下了一个月的雨，这有一些烂了。看有一些还是，变粉色了。我要拿剪刀了，拿出我的小剪刀。大家可以看到啊，它其实已经，这个上面的呢还没怎么干，这下面的呢就已经是快干了，或者是已经干了。这样呢做成这样快干了的这些圆锥绣球的花呢，做成干花就非常容易成功，不用剪太长，就从这里剪吧。这里还有一朵，这朵花开的真的好迟哦！你看这些花苞还没有打开，这是刚开没多久的，好嫩呐、向日葵这个品种真的是非常的推荐，长得非常的好。一年的时间，这个棍子就长得这么粗。这个圆锥绣球要做干花呢，要把叶子撸掉，叶子不要。其实现在已经能看到芽了，看，嘎吱窝里面都已经有芽了。但花友们家里面的应该也差不多了吧？我们这边还没有完全掉光叶子，过段时间叶子就会自动脱落了。其实我的那些比较大的那些，有一些已经落光了叶子。这里还有一条虫。快走！我们要把它做成干花。这个做成干花很简单，这个是已经做成了干花的。大家看这个呢，是绿色的，对不对？做成干花的话，我们拿一个东西，拿个瓶子把它装起来，插进去就可以了。放在这个室内晒不到太阳的地方，让它自然的风干就可以了。千万不要晒太阳啊，晒太阳呢就会变成这个颜色，大家看到没有？这种不好看的颜色。这一朵为什么会变成这个颜色？这一朵就是开的比较早，然后它在那个地里面呢就已经晒成了这种颜色，我就直接把它捡回来了。因为我花不太多，所以其实呢我就不嫌弃这种花呢，我也收回来了。至少它的形状还是保持得很好。这两颗呢，就直接这样插到里面，放在这里就可以了。放到室内，因为我这个房间是晒不到太阳的。好看吧？我这样插。确实这个插花没有美感，是容器也是有限的。但是呢，花友们的能力肯定是比我强一些。你们插了之后能找一个好看一点的容器啊，把它给摆起来，肯定就非常好看。